这个唯识书要里头也说，情见过异，秉者无异。啊，每个人看法不一样，每个人想法不一样，学习的人依谁？啊，所以中国古时候佛门儒跟道也都学会了，不能跟两个老师学，两个老师是两个老师的说法，纵然开悟了也不行，你只能跟一个老师，而且呢只能学一门功课，不能学两门，学两门学三门呢你乱了，你不晓得哪个是对的哪个是错的啊！所以连三字经上都把这个事情写在课本里头，教之道贵一传，那一个老师教很多学生行，一个学生不可以跟很多老师，只能跟一个老师啊，学生是一个，所以真正好的老师底下学生很多，每个学生他有每个学生的教学方法，不是一个方法，一个方法能帮助甲开悟，不能帮助乙，帮助乙也用另外一套方法啊，老师有善巧方便，老师有智慧啊，包括德相啊，有时候不一定要用言语的啊，都能帮助学生开悟。那学生在什么时候才能开悟呢？他的条件一定是清净心、平等心得到啊，他的心地真正清净平等，才会有开悟的机会。如果心不清净，心不平等，佛菩萨来也没用处，那也不能够啊，这个道理啊，我们要懂。